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Dylan，今天来分享如何在 Teams 当中去分享你电脑里面的画面，还有你的音乐。那这个分成两个部分，第一个部分是你从头开始，你都还没有要分享你的画面，那你点选这个分享画面的按钮，上面叫开启分享夹的这个按钮，那在勾选旁边有一个小勾勾，包含系统音讯的部分，你就可以分享你电脑里面的影音，还有一些音乐。那你如果在做教学的时候需要 share 一些东西给你的与会者，你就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把你电脑音乐播放给其他的与会者。那第二个方式是你已经分享你的画面，那第一个选项，第一个步骤呢，其实大致上是要看你是不是主办人员。如果不是主办人员，那有可能你需要授予主办人员、主持人他的这个控制权限之后，你才能给予音效。那如果你不是主持人，你就直接点选这个包含电脑音效就 OK 了。好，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很快的 demo 一次给大家看。那你会看到这个是我加入一个 Teams 会议，那我要去分享我的画面的时候很简单，你会看到下面这边会有一个按钮 ，OK， 分享荧幕的按钮，你把它点下去。好，那点下去之后，这边会分享很多你的视窗或者是你的荧幕。那在分享之前，点选之前，这边有一个小按钮叫做分享系统音讯。好，那记得在这边把它做勾选的动作，你就可以在同时分享你的画面的同时，及时的分享你的电脑音讯。好。那勾完之后，我分享我的画面，那你就会发现说我的影像、音乐已经分享出去了。那第二个是，如果你今天是已经在分享画面的这个同时，那我想要分享我电脑现在的音讯，那你可以把它勾到最上面这边。那你会发现，因为你出现这个授予控制权的选项，你不是主持人，你不是主办人员，所以你先授予给主持人之后，你会发现这边多了一个按钮。那你如果是主持人，你滑到最上面的时候，你就会有这个按钮，就可以开始去分享你电脑的音讯。好，那你可以去勾选这个勾勾之后，它就会开始去分享你的荧幕，分享你的影音出去。好，那这是一个很快速的教学。那你如果是个讲师，或者是你今天在开会，临时需要有这个需求，通常这个东西找不到，那希望这个影片可以帮助到你。最后一个小提醒，记得你如果分享你电脑的音乐出去，记得把你的通讯软体的音效给关掉，或者是结束你的通讯软体，不然你可能在整个与会途中你不知道，但是你的其他的与会人员会一直听到你的通讯软体的背景音乐。好，那今天很高兴为大家介绍这个实用的小技巧。那也欢迎大家订阅我的YouTube。那我的 YouTube 名称是 Dylan 的技术演练场。那上面会适时的公布一些或发表一些或分享一些就是技术的东西。那如果你有兴趣，欢迎订阅。好，那今天到此为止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